以后我不会再这样了，在我面前，你可以任性。我当然可以了。说，你是我的，你喜欢我。 表情啊你！前两次都是你轻薄的我，虽然是我主动亲了你，但是我那是被迫的。蓝半月轻惹朱唇，暗香秋深，寒池氤氲并剑影千尘。落叶风落。 什么意思啊？这是，大人，哇哦！